特斯拉现在多得要死，这辆在等着充电，充电桩现在都排满了。看帕萨特 GTE Super B， 正好是欧洲销量第一，第二又是一辆帕萨特，宝马三系，这四辆都是旅行车，然后奔驰特斯拉，大众的 ID3， 又是一辆奔驰，然后又是一辆帕萨特，又是一辆 GTE。 大家还说这个帕萨特旅行在这边看不到，实际上这个车多得要死啊。又是一辆帕萨特旅行，旁边是一辆老的马自达 MX5，这个应该是第三代的吧，让你见识一下帕萨特的存在感。这个是三厢版的斯柯达 Super B， 这个也是比较少见的，一般选斯柯达、明锐或者 Super B 都是旅行版的。远处那两辆斯柯达帕萨特旅行，旁边中间是一辆柯迪亚克，然后是高尔夫旅行，又是一辆帕萨特旅行。在短短的这么几辆车里面，有三辆帕萨特旅行，哎，这居然是一辆 Sportage， 这辆车前些天我拍到了啊，哎呀，我现在太喜欢这个车了。